定是台语台，画山画水画玲珑。今麦过来呢，本节目是因为有水准的关系，有歌有讲话，嘛有欢喜哦。但是注意来，欢喜当中，唔但要考同学嘅，嘛要考老师的。若考唔对，薪水照扣的。我会尽量，我会尽量。紧吼，这个情形，这个的确得得啊，尔。得，但是，得得也是另外一种音咯。比如讲得得啊，得得啊，有人讲看到你有无？都亲像咧佚佗。这得得啊，得啊。心得得，人生得得好，亲像在佚佗。人生得得都不好听。人得得别来叫人生得得，正。好啦，陈磊的人生得得，我都不敢看。所以这个地球内面，就了解佢讲这俗语内底到底安怎用对，也是唔对。来，请看。是哩，这个故事就是安尼发生的。一个失业的翁婿，逐工伫咧厝里研究名牌。伊的牵手也叫做雅雅，真辛苦的对菜市啊买菜顿啊，哎哟，讲看到这个翁婿，这个翁婿看到雅雅，袂输敢若看到银行共款，马上想到要去投资迄个什么假娃娃机啦，甲去迄个马来西亚卖迄个珍珠奶茶，逐工拢想做我变有钱的想要变好囝的想法。这到底呢？这个雅雅是安怎做呢？咱来继续看落去。碰的啊！哎，死碰的咯，叫袂听。你买菜吼，啊，买甲我斗3工，气死伊！你想啊？我你某啦，啥？你当时阁有心啊？无啦，已经生了50年啦。我甲你讲，安怎啦？安怎？这赌我若得着赌，咱进前也谢有宗清。你吼。世界两个无放假晒一堆啦！讲安尼，你讲这有倒一项会用成功？会当成功？你讲看卖，你讲看卖。This time is different。什么态？什么态？我都讲英文，我即届无共款。这回这个物件是经过美国的 NASA。NASA？ NASA 知无？什么撒啦？是撒去对？你撒着我遐？你真早就撒着我，搁撒？我迄年目睭无，毋是，就是美国太空总署研究过，计算过这套若对，套动。无啦，我甲你讲啦吼，我毋知爱甲你讲几遍啦。3个字，你知无？3个字，倒3个你知无？不可能啦！哎，碰过，安怎啦？我甲你讲，好讲的啦。咱顶件去大鹏宫遐求迄名牌啊，开啊啦，咱着200呢。啊，够咧？啊，搁咱迄个夹娃娃机有无？免啊。即马吼，咱这个人起来业的时候吼，拢会断电，啊，你业了就断电，哦，闹死啊，这贪死啊！业了个帮我弄，业了帮我弄啊！哎呀，拢迄娃娃拢。伊都是笑，伊都是。对啊，哦，贪死啊！哦。你讲哎，俗语讲得好，罗汉请观音。哦，我真正毋知要安怎甲你讲啦，3个字，无可能啦！碰过，我甲你讲，好康的。安怎？我甲你讲，咱顶件去大鹏宫遐请名牌有无？一期国开啊，国开着200块，200万，好康的吼！我甲你讲，咱迄夹娃娃机吼，顶件嘛是安尼，咱迄个业啊人业着吼。个断电，业了就断电，哦，真正爆死。就是安尼业面弄伊，业面弄伊，对，我盼你落钱迄面。对，哦。啊，你空啊，这哦，俗语讲得好，买啊买，蓝啊买，还是买不管，蓝买嘛是波摊。哦，掌声鼓励。刚才在这个演艺过程当中，咱大概听到2个结尾，是叫做罗汉请观音，一个蓝马嘛一部塔。到底迄个结局对是才是正确的。来，各位学员大家吼，来，你又是讲第一个罗汉请观音举手。罗汉请观音一票啦，什么意思啊？迄个情形吼，迄个故事的内容，你感觉是罗汉请观音，感觉是蓝马嘛一部塔的举手。对，好，咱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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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我你是无意见是吧？无我两个拢听无啥有啦。你家己罗汉，你唔知影什么回事罗？大大，我不是罗汉。伊拄迄个结局就是讲迄个名位来甲我讲什么什么对话，这什么就是敢是有种妄想的意思。老师正确的解答是对一个。罗汉请观音吼是，以前咱观音部座内底外口一定偌济，18罗汉，哦所以18罗汉要请一个观音，就是咱另外一句话是讲啥？一个人客9个主人，就亲像碰过来啊，伊坐伫遐啊，大家想讲碰过伫遮，随敲电话啊，这个也来，迄个也来，大家拢要请碰过，所以讲人客足济，毋过主人，迄个人客加一个尔，啊主人一大堆，表示碰过这个人是足重要的，迄叫罗汉请观音。啊，另外伫讲男老马嘛有一部摊。这其实是讲啊啦，天生我材必有用。甚至哦，嘛有人讲吼，鸡屎落土嘛有3寸烟啊。每一个人拢有伊的优点啦。像名位啊，遮厉害啊，甚至硬红啊硬了，随甲断电哦，这真正是贼啊状元才，足厉害。有法度去设计声高声高。好头壳，好头壳。所以拄啊，迄个正确答案应该是罗汉请观音，对不对？应该是。蓝马嘛有一部摊，你毋通看伊无点哦，你看伊设计啊，怎啊，互你趁200万呢，足够的呢。所以你即摆意思是讲我唔对就对啦。在下不敢。老师，你讲是不是在徛看？哦，唔通。我啦，谢谢大家，老师拍点拍啊，谢谢。